带你们看看，不需要揉面，也不需要揉手磨，只要你有空气炸锅，在家就能做出无油版欧包，外酥里软，超级好吃。做法比烧水还简单，180克牛奶，2克盐，加3克耐高糖酵母，打1个聪明蛋和20克白糖，搅拌均匀，再倒入250克高筋面粉，20克黑芝麻，8克抹茶粉，搅拌至没有干粉的状态，盖上盖子，冰箱冷藏30分钟。手上沾水，向内拉伸折叠3圈，再盖上盖子，继续冷藏。重复刚才折叠的步骤，常温醒发至2倍大，案板撒上干粉，放入面团，再撒点干粉，手掌按压排气，撒一层蜜豆，按压至贴近面团，像叠被子一样左右折叠，中间再加一层蜜豆，从一端卷起来，手口处两侧都要捏紧，整理一下，放进空气炸锅，再次醒发到1.5倍大，表面撒点干面粉，用刀划几条纹路。空气炸锅150度20分钟，翻面再烤12分钟。烤的时候已经满屋飘香了，欧包就烤好了，刚烤出来，表面还是脆的，建议放凉之后再切。真的外酥里软，可以多做一点当早餐，老人小孩都超爱吃。